有天堂，下有苏杭，我们西湖的美景是举世闻名的。敢问相公是本地人士吗？我姓许，名仙，字汉文。我们家小姐是问你，可是本地人士？两位小姐容禀了。西巡仙字汉文，足迹前头有家门。时代为上重心意，贩卖药材做营生。不幸父母早亡故，清明佳节来上坟。又把西湖回家转，满天风雨与家人。不知而为名和姓，为何要到秦国门？三生有幸来相识，同船共度走一程啊，走一程。原来是这样啊！小姐，人家许相公向您问话呢。啊，向我问话？人家都表完家门了，你也该说说你的身世啊。那你就替我说好了。好，许相公，你听好了。小姐名唤白素贞，家居四川芙蓉镇。老爷在世为宗正，驰骋沙场有名声。老归田无依靠，来到江南投情人。情人不在无头奔，如今站住秦国门。小姐她生来多聪明，琴棋书画样样精。她待我相亲如姐妹，天涯海角你知音啊，你知音。你听明白了吗？她是我们家小姐，我是她的丫鬟，我叫小青。今天我们两个是出来游春的，刚巧要回家，碰见下雨了，所以才搭你的船要回清波门的。原来是白府上的千金，失礼了。相公何必太谦呢？我们萍水相逢，无端打搅，真不知该如何感谢相公了。哦，小生不敢。瞧你们两个这股客气劲儿。清波门到了。